还拿着手机一边跟那个讲话，一边在这剁砧板。这是香菇，把香菇里头的。今天包饺子吃石灰坛的那个面粉，这是我从西藏买回来的小香菇，是我买了个小香菇啊，刨了这么多，要不我帮他剁的。哎，我不许，你用么子啊？就专门用香菇，还用么子啊？打葱啊，大葱，葱呢？葱到哪里嘛？把那个莴苣尖呐，再就是大白菜的一件呐。大白菜、莴苣、葱、大葱是吧？好香啊，闻了都香。哎，妈妈来了就是好，幸福的日子开始了，不用这么，现在都是自己搞得起，现在就可以有妈妈了。这是什么呢？这是你剁的肉，肉都剁好了，给我昨天买的五花肉是吧？我来剁了，我劲大些。不要那多啊！你要把包子拿来蒸两个。好。有一点的炫亲戚包子。好。馍馍这些酒和汤啊，去搞包子噻。好，我去馍馍噻了，好吧，我给拿馍馍。我也说不清楚的小状况，那个保洁员，你能让他再回来一趟吗？好，哦，哎呀，我先站起来了，别等他了。哎呀，这让给造的，真是。呀，这个门咋还摁上了呢？这板子搞得搞啊，这把竹子搞坏了。这什么把竹子搞坏了？又不是拍枪的炮人嘛，搞么子啊？烤椰子，烤椰子嘛，石头砍。哇，石头砍的。那么的人呢，干练了，总看到那么抢这个。外婆子，这几多年了。好多年的，我们也60年，从小就是那么什么事都搞得到，豆饼面、粥粑粑、大豆腐，我是搞不到。原来过去农村的人什么就搞得到，现在的人都搞不到了去了。原来外头哪里买得到吃的东西呢？都是自己，莫看那过年的时候，都自己屋里都有。都是自己做的，都是自己做的，做的东西可以7、8年了。么荷叶子啊、饺子啊、玉露片呐、米花糕啊。我还是第一次自己揉面，揉这个饺子皮。
不能太湿，也不能太干，锅还比较巧妙，我都找不到。反正我不懂了就不用它。要我帮你弄。不要得帮友护个手。没有那个，我们家这边都没有擀那个面杖。你看你饺子都是软但是没有工具的情况下面，没有工具的情况下，我妈还是包的挺多的。我姐去炕饺子，还有那么多。他拿的盘子，你去炕去噻，把盘子给造。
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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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屌不屌？我妈妈自己和的面，擀的饺子皮，做的饺子馅，然后包的饺子，真正的手做哟，手工饺子。可能馅子没有平时的那么，但是小香菇啊、青菜呀、瘦肉馅呐，还不错。刚刚煮了几个吃，还不错。这就是我们的擀面杖，你看多牛！许久难找鸳鸯频，久别的人盼重逢，重逢就怕日匆匆，一次次离别，一次次重逢，路也漫漫，路也茫茫。久别的人盼重逢，重逢就怕日匆匆，一次次离别，一次次重逢，路也茫茫，泪也茫茫。久别的人，谁不盼重逢？重逢就怕日匆匆，忙不完的就